每个月一次，熟悉的疼痛感又是月经报道，更常出现这种状况。月经在排出的时候，它会突然有一个感觉，有个东西排出来，这样子就很不舒服。如果量很多的时候，会觉得有就血块嘛，有时候血就通常第2、3天才会这样。量多的那几天，血块异物经常出现，没想到还有人掉出这一块。长达10公分的肉瘤就这样从下体掉出来，吓得陈小姐赶紧就医。我们去检查之后，发现是一个叫做子宫黏膜下的肌瘤。陈小姐是一名女老师，已经贫血好一阵子，经血量也非常大，却以为是上课久站太累，不以为意。经期咳嗽掉出异物，才发现是子宫肌瘤，是长在子宫腔里面这边，会造成一些子宫内膜的压迫。子宫肌瘤是女性常见疾病，好发于30岁以上妇女，发生率大约20%，但4到50岁发病率高达3%到40%，可能和基因、荷尔蒙、肥胖等因素有关。虽然是良性肿瘤，但可能严重影响生活。月经来的时候会流血非常多，也许可能会累到无法去上班，会压迫到像膀胱，甚至是有可能压到直肠的部分，会造成排尿习惯跟排便习惯的改变。频尿、便秘、血量大增，甚至严重经痛都别轻忽，尽早到妇产科进行超音波检查，才能妥善治疗。戴宪随常看新智台北报道。